婆婆带娃开始摆烂的一些行为，就是优格在很小的时候，我婆婆几乎是不给他喂饭的。从他开始吃辅食的时候，那会儿还不会用勺子用筷子，手抓着吃，从来不可能给他喂饭。优格在几个月大的时候就在那里自己玩，我婆婆是很少去管他的，而是躲在一边猫着，就盯着他，但是不会坐在他旁边不断的打断他。他说孩子在独处的时候其实是培养专注力最好的机会，而且他从不过度反应。孩子拿起玩具如果想尝一下，在确保安全的情况下，他是不会干预他的。我婆婆说这是口欲期的正常现象，满地乱爬，磕一下碰一下也不会大惊小怪，过度反应只会让孩子感到这个环境它是不安全的。渐渐的他会觉得探索是一件危险的事情，那他就会开始黏着你，走到哪儿都要跟着你，然后你还要兼顾其他的做饭啊、打扫卫生的这些杂事，心力交瘁肯定是常有的。第三呢，就是他会创造一个安全可控的环境。在意识到孩子的探索范围越来越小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家里面很多的东西都扔掉了，包括现在大多数家庭的去客厅化、去餐厅化，让空间变大，物品变少。比如说能藏进墙里的，像我们当时就换了美的的冰箱，我们选择的是全屏全嵌入冰箱541，机身只有60厘米厚，能完全隐藏于橱柜，背部还能贴墙摆放，两侧基本没有缝隙。它的容量有515升。像我们这种人口比较多的家庭，一次可以囤很多东西，内部也有独立双循环系统，全部塞进去也不担心窜味儿。首先没有这些尖锐突出的危险因素在，孩子可以大胆放心的玩，大人不操心，孩子玩的时候也开心。把一天10几个小时的精力都盯在孩子身上，不如换成1-2个小时的自我蓄电。有娃家庭建议考虑这种平嵌的家电，视觉美观的同时也让家里的空间看起来更宽敞。我婆婆她从不折腾自己，孩子一天3顿饭2顿奶2个小时午睡3个小时户外，这是每天的固定流程。然而带娃不能够说做到流程化的按部就班，中间充满了很多的偶然性，所以像做饭这件事情她就怎么方便怎么来，她不要求做的花里胡哨的或者摆盘什么的，就是只要简单营养就好了。像做饭的工具我们也选了同系列的美的纯平全嵌微蒸烤 GR6S， 喜欢所有能藏进柜子的家电，让整个厨房都干净整洁了，只要把食材准备好放进去就可以。55升的容量，启动一次就能搞定全家的饭，菜单功能多样，不同口味的都能照顾到。嵌入式的设计也节约了不少台面的空间。其实懒从某种意义上是尊重孩子的天性，不过度陪伴，也不跟自己较真儿，只有保证自己状态好的情况下，才能确保孩子健康快乐的成长。